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吃货妈妈香，今天又是神奇的小冰箱系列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咦，第一个，咦，哇，红彤彤的果冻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香香甜甜的，水嫩嫩的，好吃。吃急了要慢慢来，再看看第二层有什么。哇，里面是这种一颗一颗的软糖，酸酸的，有一种蓝莓的口感。哇哦，不错呀！有点粘牙，嚼劲足。再来看看第三层，哇，这是琥珀糖。琥珀糖它甜的有点腻人，嚼起来有那一种嘎嘣脆的咀嚼音。再来看看，在这里，嘿嘿，这是一个扣糖饼，但是呢，它是软的果冻扣糖饼。哇，这个正方形的还是超简单的。酸酸的，甜甜的，果冻的口感就是好。再来看看还有什么没？哎，辣椒糖，其实就是一个瓶子，有点像辣椒的造型，里面装了小颗小颗的糖，甜甜的，一点都不辣。哦，硬的。嚼的也还有点牙痛，这么多好吃的，不知道你们喜欢哪一个嘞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